那我们碳那个碳笔一定要赶碳粉，你要把碳粉赶一赶。它其实很像我们是跟你们在化妆很像，涂涂抹抹，没有抹那个颜色其实是很像，所以基本上应该是算还好。但是就是说手会流手汗的自己就稍微注意一下。那我们从最基本的正方形开始，那我们讲正方形开始讲，就会有关系到最基本透视的问题。有两个平行线，它就有透视的问题，就很像那个我们讲那个火车铁轨，平行有两条线，可是你在无穷远处会交汇在一点，那个就是所谓的透视，这样可以理解吗？这个要知道，因为到之后我们在画那些建筑物，其实就是在画这个东西。那我们在讲大自然所有的物体，我们都可以去把它解析成。在上一半我们有讲那个塞尚的现代绘画之父有讲到，任何物体都是三种东西形成的：正方体、圆球体。他讲的是圆锥，圆锥是。他讲的圆锥是这一支啊，不包含这个圆柱，圆锥。但是我们是把它讲圆柱形的，圆柱形会比较好一点点。那现在这就是我们讲的圆柱形，那他讲的是圆锥。那所有三个，包含我们人也是这样，就是这三个东西去构成。所以这三个东西你们如果都通的话，就全部就 OK 了，就全部都 OK 了。我讲真的你们会重复的去印证这些东西所以不要太担心如果一次不会，还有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第五次，每次我们都在讲同样的东西，包含之后我们画那个什么水果啊，甚至于像对面的石膏像也是一样，它基本上也是这几种东西去构成的。好，你们可以去想一下那我们讲最简单的那个正方体是最简单的透视的问题，所以你们要学就是透视点，从这边学到透视点，以后你们画那个房子啊，画那个椅子啊，就不会有发生透视上的问题，就可以画得很漂亮。好，那基本的原则就是说，我们要画的所谓的就是正透视，正常的正。所谓正透视就是像火车铁轨有没有？到最后是交汇在一起，那个就是正透视。反透视就是往前面交汇在一点，因为不太可能是往前嘛，一定是往后交汇在一点，所以那个叫正透视。所以，例如说我们在画椅子的时候，它到最后平行线是会交汇在一点。所以你在画大概上就可以做出来了。那例如说平行线交汇在一点的话，那这个边来讲的话，前面的边就会大于后面的边。好，来做近一点我们用画的比较快一点。你要记得过去要把它放好，不然那个我们讲那个就像火车铁轨有没有？火车铁轨这如果是地平线的话，火车铁轨平行的吗？你们有机会站在火车铁轨看过吗？有啦，有机会就不会坐在这里跟你讲。有啦，去那个平行线的国家不要那个高铁就给它跳下去呢那个你们发现它那个木桩宽度其实是一样的，它到最后会变很密。宽度你如果这样看的话，其实它跟我们这个间隔距离是一样的。可是你看无穷远处的时候，它会慢慢的距离间隔会缩小，有没有？距离间隔，现在你看我们的地砖也是这样到我们这边是比较大，可是越到前面越来越缩小。那这个就是透视，所以你们一定要掌握住这个透视上面的原则。所以基本上的原则就是说，例如说这两个平行线有没有？这两个是平行线，所以这一边会大于这一边。那这两个平行线，这一边会大于这边；这两个平行线，这一边会大于这边。前面一定会大于后面。对，都说是一样的。那可能没有变的是这两边。这两边就没有太大差，因为同样在一个空间里面嘛，所以这两条线没有太大。因为这两条线我们只有讲到所谓的2点透视，没有说的3点透视。那何谓3点透视？我们来讲这个叫1点透视，1点透视而已。那1点透视看到正方形正方体它基本上只有看到2个面而已，它不会看到3个面。那要3点透视才会看到3个面。
好，那这个部分没关系，不用做笔记啦。不用做笔记啦，就想你去想就好了。这种东西去记就是想，你去想，因为大部分的东西都会运用到这个东西，你去想就好了，因为会重复运用到。你记那个不用记太多，没有关系啦。记啊，好听下嘞，佫袂记啊。无好听，所以哦，我跟你就尽量想哦，因为这个很多东西都可以印证到、哦，所以我们在画，如果说你在画一个一点透视的正方体的时候，应该就会变这样。哦，这一点爬到后面去。哦，那这几个边拉下来。哦，你一点透视画起来就会变这样，就只有一个边、两个边。那我们看不见的地方的线条，你都要画出来哦，一定要画哦。为什么？等一下我们画影子会用得到，我们等一下会再讲影子。那这个就是所谓的一点透视。那我们现在讲两点透视哦。那两点透视基本上就是在一条我们讲那个消失线哦，就是那个水平线上面会有两个点。好，那这样子就是这样就是两点透视，你看哦，会变这样，画起来就会。那因为这两点是在无穷远，就是在很远的地方，这一点和这一点，基本上是这两点，大概是这个位置上面嘛。这个大概是在这一点和这一点。那四条线交汇在一点嘛，因为会有四个边是平行的，正方体会有四个边是平行，对不对？1、2、3，跟看不到的那条线，对不对？可以理解吗？两点现在就听得到，那4点四条平行线会交汇在一点，四条平行线会再交汇在一点。这个只是理论而已，没关系，不是很了解无所谓。交汇在一点。对。这个哪有？那这个1、2、3、4，跟下面那两条，这4条都是平行的线，都会交汇在一点，可以了解吗？啊，这一边这一点就是1、2，另外一边还有这一边4条，那接下来就是直的嘛，可以理解哦，可以知道哈。对，碰在一起，对，1、2，另外这一边嘛，哦，3、4在无穷远处碰在一起，1、2、3、4无穷远处碰在一起，所以你画出来的那个方形就会变这样。哦，如果说我们把它确定画出来，就会变这样，这样就是一个透视，这样都很简单。哦，这是很简单的理论，你们要懂哦，一定要懂哦，因为到时候你去外面画那个建筑物哦，你只要画错没有透视的时候，都会很奇怪。哦，那我们现在讲到这个，那我什么叫反透视？反透视其实顾名思义就是后面的线条比前面大，所以它往前面交汇，那就是不对的，那就是反透视。所以我们一定要画正透视。对，反透视，例如说反透视画起来正方体会变怎样，你知道吗？就变上面会凸起来，会变这样。你画起来正方体会变这样，会很怪。对，那我们讲这些方式是给你去印证说，有时候你会画起来会觉得很奇怪，有没有？好像我怎么觉得我自己画的很奇怪啊？画的很奇怪，其实就是你画的反透视，哦，这个是正透视。那我们讲3点透视，只是下面再加一点而已啊，再加一点，再加一个点，所以你画起来变什么样子呢？会变成垂直的4条线也会往下交汇在一点。那这有交汇在下面跟上面之分，如果下面只是把它反过来而已。哦，那什么时候在上面，什么时候在下面呢？例如说是这样，所以你画起来的正方形透视就会变得更夸张。就会变这样，就变成这个方形就会变这样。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在画那个，例如像那个建筑图啊，那个新城屋那种房，就建筑图，这样子就是由上往下看的状况，所以上面比较大，下面比较小。那你把它，对，那你把它反过来，就会变成由下往上看。
好，我们把这边涂掉，对，它就会变成由下往上看。这个就是3点透。